探寻历史烟云，解读人文传奇，分享那些被岁月尘封的故事与传说。大家好，我是涅槃说史。帝国的风雨飘摇中，总有一些人物在时代的舞台上留下了无可磨灭的印记。他们或许以一己之力扭转乾坤，或许在命运的长河中不经意间成了某段历史的焦点。我们今天要说到的是那位从革命的熔炉中走出的领袖，中国人民耳熟能详的革命导师，那个曾亲手缔造了苏维埃的红色帝国的伟人列宁遇刺案。如果说1918年的俄国是10月革命后的黎明，那么这个黎明并不平静。布尔什维克政权刚刚建立，国家正经历着剧烈的转型，旧制度的瓦解和新秩序的确立带来了巨大的希望，也伴随着前所未有的挑战。苏维埃政权的目标是为工农阶级谋福利，为人民带来更好的生活。然而俄国正处于内外压力的交织中。10月革命虽然推翻了旧政权，但新的政府面临着巨大的经济压力，内战的阴云时刻威胁着这片土地，粮食短缺，工业停滞，交通运输系统的混乱，所有这些现实问题让政权运作显得异常艰难。国内布尔什维克党必须面对不同党派和思想的挑战，特别是来自右翼社会革命党的强烈反对。他们对布尔什维克的政策提出了异议，认为应该实行更广泛的民主参与，而不仅仅是由布尔什维克一家掌控政权。这些争论不仅在会议厅中回响，也逐渐扩散到社会的每个角落。与此同时，白军势力和外国干涉者的威胁如影随形。白军代表着旧秩序的支持者，他们试图通过军事手段恢复沙皇的统治，而西方列强的干涉使局势更加复杂。在这场多方势力角逐的背景下，布尔什维克政权需要迅速巩固自己的权威，以应对各种内部和外部的动荡。社会上新的变革带来了深刻的调整，土地被重新分配，工厂由工人接管，传统权力结构被打破。这一系列的改革虽然旨在实现人民的解放，但也给许多人带来了不安和不确定感。就贵族、地主、教会和保守势力对新政权的态度充满敌意，甚至有些曾经支持革命的人也因为种种原因产生了困惑和质疑。在这个动荡的时期，列宁和他的同僚们积极推动国家的建设，力求在战火中稳定局势。与此同时，为了应对日益增多的反对势力，全俄肃反委员会契卡作为国家安全的主要机构开始发挥更大的作用。契卡的使命是打击反革命，保护新生的苏维埃政权不受颠覆。然而他的强力手段也让社会上的紧张感逐步加深。这一时期，列宁意识到稳定国家的关键在于迅速解决经济问题和社会不满。他曾多次公开讲话，号召人民团结一致，面对困境。他清楚地知道，巩固革命的成果是一项艰巨的任务，布尔什维克政权必须在多重压力下前行。就在这种复杂的历史背景下，各种对列宁的威胁也开始逐渐浮现。列宁每一次公开露面，每一次与群众接触，都是一次充满风险的行动。在这种氛围中，刺杀阴谋悄然滋长，成为了时代风暴中的暗流。当然，列宁并非第一次面临刺杀的威胁，实际上革命后他已经多次遭遇袭击企图，布尔什维克内部对此也心知肚明。但是1918年夏天，随着内战的战火在全国蔓延，各地反革命势力、白军以及社会革命党都在伺机而动。面对政权的不稳和革命的敌对者，列宁的安全开始无时无刻不受到威胁。特别是那时的社会革命党人内部的反布尔什维克情绪达到了顶点。维克多·米哈伊洛维奇·切尔诺夫，社会革命党最具威望的领袖和理论家，右翼社会革命党认为列宁背叛了革命。他们不满布列斯特利陶夫斯克条约的签订，认为布尔什维克政权与德意志帝国的和解是一种屈辱性的行为，严重损害了革命的正义性。社会革命党人因此认为，刺杀列宁是阻止政权继续导向专制的一条唯一途径。这期间，布尔什维克高层也察觉到了一些异常迹象。安全部门报告称，有可疑人物在列宁出席的集会场所附近徘徊，甚至有匿名信直接威胁列宁的生命。然而，列宁对这些威胁并未给予太多重视。他是个坚韧的革命者，信仰坚定，坚信只有直面民众才能巩固苏维埃政权的合法性。他一次次公开现身，继续他的演讲和宣传。在此之前，针对布尔什维克领导人的恐怖袭击已经发生过。1918年6月，著名的布尔什维克领导人莫伊谢·乌里茨基被刺杀于彼得格勒。乌里茨基的遇刺震动了全国，列宁对此深感悲痛。
他意识到反革命势力的行动正变得愈加猖獗，甚至可能已经将目光锁定在自己身上。同年7月，德国大使米尔巴赫也在莫斯科被暗杀。这一事件不仅加剧了俄德两国的外交紧张局势，也揭示出苏维埃政权内部的动荡和社会革命党人激进的反抗策略。米尔巴赫的遇刺引发了连锁反应，许多布尔什维克领导人受到了死亡威胁。列宁显然处于危险的中心。1918年8月，列宁的刺杀预兆愈发明显，多方消息指出，社会革命党内部正密谋发动更大的袭击，意图通过暗杀布尔什维克高层，特别是列宁，来彻底动摇苏维埃政权的根基。1918年8月30日的莫斯科，天气并不特别引人注目，然而空气中却弥漫着一股令人窒息的紧张感。一天从一开始便充满了不祥的预兆。早上8点半，彼得格勒传来了令人震惊的消息：彼得堡肃反委员会主席莫伊塞·乌里茨基被刺杀。这个突如其来的事件如同一枚沉重的炸弹，震惊了所有人。苏维埃政权的首脑们感到了空前的危机。肃反委员会主席杰尔·任斯基甚至紧急动身前往彼得格勒，亲自指挥调查。与此同时，在莫斯科，列宁仍然按照原定计划准备前往米赫尔松工厂发表演讲。尽管很多人试图劝说他取消这次演讲，尤其是在乌里茨基的消息传开后，担心列宁成为下一个目标的声音此起彼伏。列宁考虑过取消行程，但最终还是决定前往工厂，因为他知道工人们已经在那里等候他多时。下午2点30分，列宁登上了斯切潘·卡季米洛维奇·吉尔的车。吉尔是列宁的专职司机，他平静地启动引擎，载着列宁驶向莫斯科粮食交易所。那里也有一场群众大会在等待着他，现场人山人海，工人们的热情和对革命的拥护让列宁精神振奋。在那场成功的演讲结束后，吉尔又带着列宁前往米赫尔松工厂，那里已经聚集了更多的工人，期待着他们的领袖到来。汽车在没有警卫的情况下驶入了工厂的大院，车门打开，列宁步下车，目光坚定，直奔厂房走去。他的脸上带着温和的微笑，向工人们挥手致意。吉尔将车停在离车间入口不远的地方，安静地等待列宁结束演讲。10分钟后，一名金发的女人出现在车旁，她肩挎一只精致的小皮包，面带微笑朝吉尔走来。她身穿朴素的蓝色棉布上衣和深色长裙，尽管衣着平凡，却难掩她的美貌。她轻声问道：“司机同志，列宁同志来了吗？”吉尔虽然感到疑惑，却依旧冷静地回答：“我不知道谁来了。”那个女人不依不饶地追问，试图从吉尔那里得到答案，但吉尔只是轻描淡写地敷衍过去。他完全没有意识到，眼前这个普通的女人竟将成为历史上最著名的刺杀者之一。1个小时后，列宁的演讲结束了，他缓缓走出厂房，依旧被工人们团团围住，人们争先恐后地向他提问，而列宁边回答边向汽车走去。就在他快要走到车门前时，枪声骤然响起。第一声枪响后，列宁的身体猛然向后旋转，他的左胸被子弹击中。几乎在同一时刻，又是2声枪响，这一次子弹击中了他的肩膀。吉尔目睹了这一切，他惊恐地看见不久前与他交谈的那名女人正站在汽车旁，手中持着一把勃朗宁手枪。他一脸冷静，连续开了3枪。吉尔本能地反应过来，拔枪瞄准了他。然而就在他准备扣动扳机的瞬间，那名女人将手枪扔在地上，迅速钻进混乱的人群中，消失得无影无踪。院子里瞬间陷入了可怕的混乱，工人们四散逃离，喊叫声、哭喊声不绝于耳。吉尔没有时间追捕刺客，他知道列宁的安危是此刻最重要的事。他迅速跑向倒在地上的列宁，扶起他，将他带到车旁。列宁并没有失去意识，但他的呼吸急促，脸色苍白。列宁微弱地问道：“抓住他了吗？”他显然认为是一个男人开了枪。吉尔焦急地回答：“不要说话，您伤得很重。”此时列宁已经失去了继续讲话的力气，他的左肩和胸口的鲜血不断涌出。吉尔与工厂委员会的几名同志一起将他抬上汽车，迅速朝克里姆林宫的方向驶去。一路上，吉尔拼命加速，车轮卷起的灰尘在空气中翻滚，而后座上的列宁则靠在座椅上，努力控制着疼痛。但他知道这一次的伤势可能无法轻易痊愈。抵达克里姆林宫后，列宁被扶下车，强忍着痛苦，一步步走进自己的住所。他坚持不让别人抬他上楼，倔强地表示自己能够行走。上楼后，他终于倒在床上，脱下了被鲜血染红的上衣。
医务人员迅速赶到，开始对列宁的伤口进行初步的处理。然而，当医生们检查伤口时，发现列宁的伤势比想象中更为严重。一颗子弹嵌入了他的颈部，危险地接近了脊柱。名词教授、莫斯科最顶尖的外科医生赶到后，冷静地开始处理这位国家元首的伤势。他面色凝重地说道：“伤口极其危险，可能是致命的。”刺杀事件发生后的数小时内，整个莫斯科陷入了恐慌和震惊之中。列宁中弹的消息传遍大街小巷，莫斯科民众无不为此忧心忡忡。苏维埃政府的高层立即展开了一场紧急会议，旨在迅速追查凶手，并确保政权的稳定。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在克里姆林宫内的病榻上，列宁的伤势牵动着这个新生政权的每一根神经。事件发生的当天晚上，全俄肃反委员会季卡主席杰尔任斯基下令，必须立即展开全力追捕凶手。他从彼得格勒赶回莫斯科，接管了整个调查工作。与此同时，列宁在克里姆林宫内经历着生死攸关的抢救，外界却已然风声鹤唳，民众恐慌不安，政府高层猜疑四起。谁是刺杀列宁的主谋？这背后是否有更深的阴谋？这些问题成为了调查组面临的核心。在混乱的现场中，唯一能够指认嫌疑人的关键人物是列宁的司机斯切潘吉尔。吉尔清楚地记得那个挎着精致小皮包的金发女子，他曾在刺杀前不久与她短暂交谈过。她的神情、装束以及那不寻常的问话，都让吉尔确信这个女人就是凶手。于是，契卡的侦探们开始沿着这条线索追踪。经过几小时的紧急搜捕，契卡终于锁定了一个嫌疑人，一名社会革命党右翼成员芬尼·卡普兰。卡普兰这个名字并不陌生，他是俄国著名的革命党人，早在革命前就因参与恐怖活动被捕入狱。尽管他曾经是革命的先锋战士，然而随着布尔什维克掌权，他逐渐变成了革命的意见者。卡普兰因他的政治立场和过往的行为，成为了此案最直接的怀疑对象。他在刺杀后不久便被抓捕，并迅速接受了审讯。卡普兰在审讯中供认不讳，坦言自己就是刺杀列宁的凶手。他表示自己反对布尔什维克的政策，认为他们背叛了革命的初衷，因此他决定通过刺杀列宁来为被背叛的革命者报仇。随着初步调查的展开，越来越多的疑点浮现，使得整件案件充满了不解和矛盾。甚至到了后来的岁月里，历史学家们依然无法彻底理清这场刺杀的真相。那些隐秘的细节、相互矛盾的证词以及难以解释的线索，将这一案件推向了历史的迷雾中。首先，刺杀发生的具体时间成为了调查中的一个悬而未决的谜团。根据《真理报》最初的报道，列宁遇刺的时间是晚上7点30分。然而，同一期的《真理报》却在新闻栏目中提到刺杀事件发生在晚上9点左右。不同的报道显然给出了相互矛盾的时间点，这使得人们无法确定刺杀的确切时刻。列宁的司机斯切潘吉尔也在这场时间之谜中提供了一个截然不同的版本。他回忆说，当天晚上他和列宁大约在10点左右到达米赫尔松工厂。列宁在工厂内发表演讲，整个过程持续了大约1个小时。如果吉尔的证词属实，那么列宁中枪的时间应该是在晚上11点左右。如此晚的时间让问题变得更加复杂。围绕卡普兰的另一个重要疑点是他的视力状况。根据多方证词，卡普兰的视力早在行刺之前就已经严重受损，他几乎是一个近乎失明的人。有人质疑，一个视力几乎完全丧失的刺客如何能够在夜晚准确地向列宁开枪，并且3发子弹2发命中。在苏联早期的档案解密后，一些新的证据进一步加深了这一怀疑。卡普兰的体检记录显示，他的视力问题极为严重，远远超出普通人的视力障碍，这让许多历史学家怀疑卡普兰根本不可能独自完成这次精准的刺杀，背后可能还存在其他凶手或者同谋。另外，列宁身上的弹孔位置与卡普兰使用的手枪也存在不匹配的情况。1923年，医生从列宁的身体内取出了2颗残留的子弹，后来这些子弹被交由专家进行鉴定。然而，令人惊讶的是，这2颗子弹并非来自同一把枪，这意味着在刺杀过程中至少有2把不同的手枪曾对列宁开枪。这个发现让整个事件更加扑朔迷离。契卡从现场找到了卡普兰丢弃的勃朗宁手枪，并进行了一系列弹道测试。尽管其中1颗子弹被证明可能是从这把枪中发射的，但另1颗子弹的来源却无法确定。这一关键证据引发了诸多猜测，除了卡普兰，是否还有其他人参与了刺杀？
这些疑问在历史的尘埃中逐渐沉寂，但依然让事件变得复杂而难解。除了时间、势力和弹道的疑问外，另一个重要的问题是，刺杀是否真的如表面上看起来的那样，是卡普兰独自策划并实施的行动。一些历史学家提出，卡普兰的角色或许并非是实际执行者，而只是一个被利用的替罪羊。在他的审讯中，卡普兰一再表示自己记不清开了几枪，甚至对于许多细节的回答显得模糊和不确定。他的这些回答看似简单，却隐藏着更多的可能性。他或许并未参与实际的刺杀，而只是被幕后主使者利用，成为替罪的工具。此外，在事后对卡普兰的审讯中，苏联政府未能彻底追查刺杀背后的动机和策划者。卡普兰被迅速处决，未能提供进一步的线索，这一处理方式引发了许多质疑。人们怀疑苏联政府是否有意隐瞒了更多的细节，列宁的遇刺事件是否是某个更庞大阴谋的一部分。除此之外，有关卡普兰的最终命运也充满了不解之谜。官方记录显示，卡普兰在事发后第4天被苏联政府处决，然而之后的多年间，关于他的再次出现的传言却不绝于耳。传闻称，卡普兰曾在多个苏联监狱中被人目击，甚至在某些情况下，他还参与了监狱内的工作。有些说法声称，卡普兰在1945年被从监狱中释放，并于1947年死于疾病。这些传言尽管难以证实，但他们进一步加深了刺杀事件背后的谜团。如果卡普兰并未被处决，那么他的命运究竟如何？他是否真的如官方所宣称的那样是列宁的刺客？列宁遇刺这件事如同一颗重磅炸弹，在苏联国内掀起了巨大的波澜。当时苏俄刚刚成立，政权还不稳固，外有敌人，内有反对派，情况本来就很紧张。列宁被刺更是让所有人都惊慌失措。消息一经传出，莫斯科整个城市都陷入了高度紧张的状态。刺杀的第2天，契卡立刻行动起来，展开大规模的调查和清洗行动。他们的目标很明确，抓捕可能参与刺杀的人，尤其是怀疑与这起事件有联系的社会革命党人。卡普兰作为社会革命党的一员，自然成了头号嫌疑人。接下来契卡的手段变得更加严厉，甚至可以说是有些无所不用其极。他们不仅对刺杀事件进行追查，还把行动扩大到了全国范围，清洗各地的反对派和怀疑分子。可以说，列宁遇刺成了契卡进一步巩固自己权力的借口。契卡几乎得到了无限的权力，随意抓捕、审问，甚至处决嫌疑人。对于普通老百姓，自然也不能平静。毕竟列宁是他们心中的革命领袖，这么重要的一个人物差点被杀，让大家对未来充满了不安和恐惧。很多工人、士兵都感到害怕，担心苏联的未来会变得不稳定，甚至会失去刚刚建立的政权。有些工人和支持布尔什维克的民众自发组织起来，帮助政府维持秩序。他们知道，如果列宁倒下了，整个国家很可能会陷入混乱，因此他们觉得自己有责任保护这个新生的政权。这种情绪也激发了更多人站出来支持布尔什维克政府。可以说，列宁遇刺不仅仅是一次刺杀行动，它还标志着苏联历史上的一个重要转折点。刺杀事件加剧了国内的紧张局势，推动了政府的强硬政策，并且让布尔什维克党进一步加强了对社会的控制。而契卡的模式随后被不断沿用和扩展，成为苏联时期政治制度的重要组成部分。斯大林时代的大清洗、冷战时期的镇压，都能在契卡的扩张历史中找到根源。最终，列宁遇刺不仅改变了布尔什维克政权的走向，也奠定了苏联政府在未来数十年间统治的基础。